小凡，山居清苦，你年纪小，可能会觉得孤单，以后很多事情得靠你自己了。嗯。不过你放心，如果有什么要帮忙的，尽管告诉我和其他师兄啊。嗯，谢谢大师兄。哎，大师兄，师父是不是不想收我？怎么会呢？哦，对了，你会什么手艺啊？千万别说赌钱啊，我们都被老六给赌怕了。做饭算吗？那真是太好了，以后终于不用吃老六做的饭了。哦，对了，等你有时间做点好吃的给师傅吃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嗯。我看还是让林惊羽拜在苍松师弟门下吧。可是这位张小凡，田师弟，我看不如就让他拜在你的门下吧。我怎么没有看见新来的师弟啊？看来我家灵儿真的是长大了，可以收徒弟做师傅了，是吧？我把这颗珠子交给我，找一个无人的地方把它给扔了，千万不能让人给看见。苍松这么肯定是魔教所为，此事我倒不这么想。无仇无怨的，他们为什么要跑到青云山下，杀这么多的百姓呢？更为蹊跷的是，偏偏是这两个孩子逃过此劫呢。也许是有人想用人血来练什么邪术。这倒是有可能。魔教中有个门派，名叫炼血堂。掌门师兄打算怎么查？掌门师兄已经把萧逸才给派出去了。不过我感觉，魔教中人很快还会再回来。小凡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白天我不应该把你一个人留在玉清殿，师父说你已经被田师叔带走了，我实在担心你，所以想偷偷跑出来，混进大竹峰，没想到你也出来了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啊，不是，我什么都没想起来，我。靖宇，你快走，不要管我！靖宇。靖宇，靖宇，师傅，师傅，小心，师傅。
你不要伤害我，师傅。小凡，师傅，靖宇，靖宇，你醒醒啊，靖宇，靖宇。喂，他只是晕过去了。追杀你的黑衣人是什么人？哎，此事说来话长。师傅，行了，谁让你下山的？不要命了是吧？我对不起，我以为魔教还会回来，我想进村去打探情况。我说啊，你这个弟子还真的不错。嗨，小凡，你快走，不要过来！师父，昨夜你遇到的黑衣人，乃是魔教的奸细，幸好被你田氏树一剑把他重创了。他逃下山去，想必是不会再来了。这件事情你就不要再声张了，以免门内其他人人心惶惶。莫非那黑衣人就是杀我爹娘的仇人？为师且来问你，如果真的是他，以你现在的能力，能报这个仇吗？恨，是不是啊？可再恨又能怎么样呢？有些恨，它能够消磨你的意志；可有的恨，却能够激励你、磨砺你的意志。为师的这些话，你要好好的想一想啊！来，把这碗药喝了。谢谢师父。爹，你书拿反了，而且你能不能快点动筷子呀？你不动筷子，他死活都不让我们吃，我都急死了。今天这些菜都是老六做的，这太阳可是从西边出来了啊！师娘，你果然猜错了。老六，愿赌服输啊！我自己来吧，你快去吃饭。你就坐在灵儿旁边吧。快尝尝。吃吧，豆。
好吃。太好吃了。肉这个好吃。就是六弟的手艺根本没法比，是吧？我跟你们说，我们真是捡到宝了，终于来了个大厨啊！自己做的多吃点儿，以后做饭呢就交给你了。六师兄做的饭我再也不吃了。吃啊！不易，慢点，不易，哎呀，张小凡，你为什么要入我青云门？我想学本事，学本事？为什么学本事？为了给我爹娘报仇，给乡亲们报仇。大好的男儿，不思进取，驽钝不堪，冥顽不化。你看你现在，一肚子的仇恨，满身的戾气，和屠逆全村的邪佞之徒能有什么区别？天地间，浩然正气长存。若是想入我门下，一定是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一个不懂得守护民生之人，只知道一味的报仇，这样的人，我是不会收他为徒的。张小凡，你还是早日下山吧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！小凡知错了，我不会像您说的那样的。怎样？我学了本事，一定会维护正道，我一定会守护天下苍生的。豪情如海。哇！小凡，去砍竹子。啊！小凡，砍竹子去。砍竹子？小凡，入大竹峰呢，先要砍3年的竹子。啊！好好砍，师兄们要练御剑去了。乖。啊！去。砍竹子。的青春年华，比梦开场，比心海。
他们嘚瑟。师姐带你飞过去，师姐也要砍竹子呢。乘风破浪，万物皆是眼底，沧海一方为我们指引啊！云山下，只在云上。天天月月，年年成冰，花林风中不休。真真切切，渐渐蜕变的少年，傲立青云片。师弟，别怕。热血冲浪，心抛无一脚征服世间。那是年少感谢青春的驻足，志在千里，喜悦与真苦。出剑之时，要目不斜视，你要用心出剑，而非你的眼睛。眼睛是留下来观察敌人的一举一动的。手臂要高一些。手腕要用力，师父，师父可有烦恼？弟子能否为师父分忧？青羽啊，你进到本门来有多长时间了？到今天，刚好6个月。刚好6个月，用这么短的时间练成本门功法的第1层境界，自本门创派以来，也只有2个人能做到这么快的速度。那，另外1个人是谁啊？怎么，你想知道他是谁，和他一较高下吗？难不成，那个人就是师父？景宇，你是百年难得一遇的奇才，可有的时候也需要停下来好好的想一想。如果是太过冒进了，可并不是一件什么好事啊。心里面还在想着报仇。萧逸才已经奉了掌门之命，前去探查魔教的动静，还有草庙村一案的真相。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便会水落石出。可到了那时，你家仇得报，也便失去了前进的动力。届时你该如何自处呢？我懂了，师父。得空，你要帮着为师处理一点这门内的事务。毕竟你不是为了报仇才活着的。为师希望你能像别的师兄弟一样，偶尔过过自己想过的日子。是。
我成功了！我终于成功了！恭喜师弟！6个月来第一根终于砍断了。这黑节竹坚硬无比，一般人砍不断的。师姐，我是不是很笨啊？爹让咱们砍竹子，是为了锻炼手腕和身体的基本功。不过，像我这样6个月才砍断一根的，只有我一个吧？学海无涯，勤力为舟，有什么关系呢？爹也说过了，修行贵在刻苦，就算再苦，也要坚持下去。资质差的话，就多练练，勤能补拙嘛。嗯，我知道了。现在就让师姐来教教你吧。好，来吧，师弟。虽然法术没什么进展，可小凡这身手倒是练得还不错。大师兄，你干嘛呢？没事没事，你们饿了吧？师兄给你们烧水劈柴去。小凡，早点回来做饭啊！走。哦，小凡，没关系，勤能补拙嘛，慢慢练习就好了。走，我们回去做饭吧。小凡，走吧。好。走。师兄啊，你说小凡为什么就练不会这个法术呢？他怎么能和我们比呢？这第1层法术练了3年，这第2层不才2年吗？没什么进展，也很正常。六师兄，刚才是不是你在捣乱啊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我不也是为了帮助小凡，给他打打气吗？谢谢六师兄。装吧你就装啊，肯定是拿小凡赌钱了，对不对？
哎，师兄刚刚帮你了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借点钱呗。钱？哎，我说老六啊，小凡都没下过山，哪来的钱？师妹，你借我一点呗。哎，哎，谢谢师妹。借钱干嘛？你会那么多法术，有没有修仙门派的自觉啊？你们是知道的，按照青云旧例啊，凡是弟子修炼到第4层功法，那就要去下山游历一番，去搜寻具天地灵气的良材宝物，练就自己的法宝了。唉，可这山下不比咱们青云门啊，吃饭、睡觉、住店，哪儿不花钱？哦，我总不能说我吃饱了饭，我御剑飞走了吧？大师兄，要不我没钱啊？我的钱都让文明管着呢。切，这么没有义气！别废话，劈柴，劈柴。师姐，师傅不让我们下山，这样不好吧？哎呀，来都来了，不是说好了要给六师兄换点钱当盘缠的吗？哎，胆子大点儿，有我在，没事儿。你把师傅半个田的灵草都给铲了，回去咱们死定了。不怕，我爹要是问起来，我们就说被后山的野猪给拱了。走吧，走走走走走。我们就在这儿吧。走啊！哎，师姐，行吗？哎，你看啊，各脉弟子都在这里采买，所以啊，没有人会注意到咱们。哦。哎，开始吧。啊？喊一喊啊！哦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声音这么小，谁能听得到啊？大声一点，大声一点，来，大声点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哎，您看看，哎，您看一看吧，卖仙药仙草了。乖啊，师姐先去逛一逛，一会儿就回来啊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哎，看一看了。多少钱？
啊！喂，太多了。在哪儿呢？前面。喂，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下来！站住！别跑！下来！你给我站住！别跑！给我下来！小凡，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给我站住！别跑！你是青云门的人？你是谁啊？为什么拿石头骗人？银钱收契，当面点清，过后概不负责。你自己没看清楚啊？怪谁啊？快把东西还给我！想要啊？啊！自己来拿呀！小凡，师姐，我在这儿呢！师姐，我在这儿呢！师姐。哎，师兄，你是不是也在找一个戴斗篷的女孩啊？女孩？什么女孩？师弟，你来的正好，跟我走吧。我在找一个女孩。找一个女孩？追女孩是吧？追女孩？行啊，我教你，你帮我这个忙，我教你追女孩，保证追到手。什么追到手？我曾叔叔向来一言九鼎。好了，帮我先等一会儿啊。来。颜如玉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颜如玉是谁啊？颜如玉不是谁，颜如玉是好东西。嗯。哎。啊！我找人去了。你往哪儿走啊？别磨磨唧唧的，快过来！师兄，我快点儿！喂，我找人去了。哎，你追什么人啊？都说了，包在我身上，一定能够追到手。哎，我找几本书，你在这边等着我啊。哎，还找啊？喂，你到底要找什么书啊？我帮你找。找颜如玉嘛。颜如玉。颜如玉就是。啊！这不行，我不能帮你找。哎，不许走啊！
小凡，小凡去哪儿了？戒律堂巡查，不会这么巧吧？我这人受不了。齐师兄，看来其他门下卖的草药都没有问题。我去九寺那边查看。林师弟，你去颜如玉。颜如玉，做什么的？前些年开的一个旧书屋，专门收购倒卖武功秘籍，半真半假，还有一些春宫图。这本门弟子应当不会有人卖什么春宫图吧？还真说不定会有，去看看吧。这个大美人儿，一定就是小竹峰的青云第一美女，陆雪琪。哦，我想追人。追什么人啊？你不是要追人吗？看好了，看我教你怎么追美人儿。走，看好了。陆师妹，在下峰回峰曾叔叔，请问陆师妹在找什么书啊？诸子百家，医术剑谱，你可以告诉师兄，师兄可以一起帮你找吗？老板，有没有看到青云门的弟子进来？没有，我没有太留意。糟了，戒律堂的人，别让别人知道我来了。我也不想让他们知道。陆师妹，后面有一通道，你先走。别跑！一念成执着，沧海变荒漠。轮回中，我像飞鸟经过，记忆中停泊，点一盏烛火，那微光能否照亮寂寞？听雨声滴落，看花开。寂寞，谈昨日怎么只剩轮廓？难断的情愫，眸中的淡漠，一场梦，谁都无法触摸。我醉在尘世中，恍然若梦。
心。